大家好 ，Anthony 啊，今天呢，起床比较晚一点啊，来这边，这个挺出名的，听他们说挺出名的高爬茶餐厅啊，篝火茶餐厅啊，来这边吃一下这个下午茶啊。今天呢，我就点了一个下午茶早餐，是不是？然后是奶茶加这一个炸鸡饼和那个薯条，还有点了一个奶茶加这一个虾多士啊，好，看看这个卖相怎么样。啊，吃掉这个奶茶。这个奶茶呢还是挺丝滑的，但是呢感觉上呢这个茶呢会有点苦，有点涩，对不对？不知道为什么它温哥华可能这边的茶都是一样有点涩。我喝了几间呢，这间是比较好喝一点的，说实话它这个茶比较丝滑，可是呢还是逃不过涩的那种感觉。可能这边那个茶不够漂亮，整个大温的地方的茶不够漂亮，所以它所冲出来的奶茶都是比较涩一点的。首先呢试一下这个哈多西心啊，点一下这个沙拉卷，这个哈多西都可以 OK 哈，炸的也挺脆一下啊，它里面呢真的是有这种虾酱很浓啊，还有一个整只虾在里面，弄点番茄汁，用了啊，这薯条还不错，但我还是始终喜欢吃麦当劳的薯条。通常那些炸的东西呢，一般来说呢，已经炸好一遍的，炸的半生熟这样子，然后你点餐的时候呢，再拿去翻炸，这样子呢就比较快一点。来，咱们吃一下这个鸡腿呀，切一下试一下先这个鸡腿，啊，试一下这个炸鸡腿，好，嗯。还是挺香的。好了，整只手开始，整只手来抓来吃了，不要用丝纹，挡不住。好了，吃饱呢就回家了，我啊，看看我后面这边是不是奥林匹克馆，下次呢冬运会呢就在这边温哥华这边举行的了。哎呀，哇，现在呢不到4点钟天已经黑了，慢慢开始黑了，4点半应该天就完全黑的了，所以这边一个是一个经纬度的问题，所以呢一到夏天呢冬天呢这边呢是比较早一点啊。哇，好多海鸥啊，这边的海鸥特别大的。好了，那今天就来这边试一下这一个高爬高博茶餐厅，感觉呢还是不错的，这一个还是有温哥华这边还是有好吃的东西，只是之前我们没有发现。